说吧，你想怎么死？侯爷，小人还不想死。你当着百官的面，把事情做这么绝，你难道不知道自己必死无疑吗？小人出身贫寒，孑然一身，若是浑浑噩噩度此一生，死与不死，又有何区别？小人并非身无长物，所以想要搏一搏，搏的就是此刻。此刻也不会太长了，等马车一停，我就会杀了你。还有什么话，趁现在都说了吧。小人深知侯爷是行伍出身，浴血沙场，见惯了生死的武将，自然是不会相信今日之事与阴阳八字有关。但小人今日就是命不该绝。你精通堪舆之术，给你自己挖一条逃生通道，易如反掌。而你却明目张胆地从皇陵出来，你是让本侯要在众人眼皮子底下不得不放了你，要让世人知道你命不该绝。小人想要逃生固然容易，但只怕此后终生都不得以真实面目示人。小人有幸得侯爷赏识，才离了上无偏华、下无寸土的日子。若小人还想为侯爷卖命，就需要一个清清白白的身份。况且我也是人，有人想要算计谋害我，恕我不能坐以待毙。小人拼死也要向侯爷讨个公道。公道？藏海，你堪舆的本事，本侯之前已经见识过了，但是现在，好像你嘴皮子功夫更胜一筹。你口口声声说幸得本侯赏识，但却逼着本侯为借今日之为，失去一名得力干将，颜面尽失。你说你该不该死？小人自认今日没有做错，因为我知道侯爷早已经受够了无用之人。你他娘的是说本侯看中的第一幕僚是废物？侯爷乃人中豪杰，左右跟随的自然不是庸才，但得者才知足。若是不能对侯府一心一意，安分守己，岂不是大大的无用？说，杨大人，斗烧之气，不但不为侯爷网罗人才，还排斥异己。想必之前也有不少人才进入侯府，但终究没有办法走到侯爷近前，留下的不过是些无用之人。但若只是排斥异己也就罢了，这些人狐假虎威，缠上交下，只怕给侯府引来大祸。什么大祸？侯爷功高不少，这些年却不露锋芒，但有些人却打着侯爷的名号，在外横行霸道，
不知招了多少暗敌，只因侯府有侯爷坐镇，所以这些年才安然无恙。霸道是本侯一贯的做派，他们只学了皮毛，但只要对本侯忠心耿耿，就算飞扬跋扈，那又何妨？只怕是平日里对侯爷言听计从，背地里却渐渐地忘了本分，习惯成自然，把自己的意思当做侯爷的意思。今日屈大人还没等侯爷下令，便擅自射杀杨真。纵然是为侯爷着想，但终究也失了分寸。侯爷若是不信，不妨等会儿看看，屈大人是不是又替侯爷将小人的生死做了决断？下车。怎么把车停后门了？后门闭紧啊，方便动手。藏海，你还有什么要说的吗？小人性命全凭侯爷。侯爷，赵大夫，给他治伤，跟楚怀明说，修改名册，把藏海的官职给删了，报上杨真的生辰八字，就说长史杨真自愿殉葬。侯爷，藏海此人野心太大，难以掌控，该杀。你是觉得本侯不能掌控，还是你不能掌控？有劳大夫了。不劳不劳，多给点诊费就行。慢点。师傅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担心你啊。放心，
医馆那边都打点好了，我今天是堂堂正正摄人府请来的大夫，医术有限，见谅啊。来，我看看。师傅，你再晚半分，今年我可就出不了皇陵了。师傅老了嘛，你惹怒杨真，逼他们出手，只能应战。他们要的是你的命。我要的就是他们对我动手，一旦他们出手，就会露出破绽，我才有机会反败为胜。师傅，我需要你帮我办2件事。你顺着小仓河走到上游，会找到一座前朝防汛的堤坝，无人看守。当年幽河改道，致使它的支流小仓河出现地下暗渠，正好途经皇陵。而断龙石的下降由水力驱使，我会利用这暗渠，把小仓河的水引入皇陵水槽。你在太后下葬当日，守在堤坝。葬礼每完成一步，便会鸣钟一次。你要在丧钟第6小时做好准备。放断龙石。等放断龙石的第9声钟响，你立即关闭水闸。暗渠里的水会慢慢减少，断龙石也会停下。接着，你燃香祭石，而我会想办法从墓道里走出来。藏海，你怎么出来了？这断龙石落不下来，你到底动了什么手脚？我什么手脚都没动，就是我命不该绝。只要我出来，它自然就能落下。我要让在场的所有官员相信，只要杨真进到墓葬里，断龙石就会落下。同时，我也会尽量拖延时间，等待香燃尽。楚大人曾经跟我说过，要安抚先帝之灵，需要一个8字与先帝相合之人，永远待在皇陵中。那是谁？杨真。你胡说八道！等香燃尽的那一刻，立刻打开水闸。小海，老天保佑！侯爷，时辰过了，小人不过一死，不足挂齿。但若是连累了诸位大人，小人万死难受。而此时，就到了最关键的时刻。我赌平津侯一定会顶不住压力，让杨真进皇陵。侯爷，这是要拉小人的东归于尽啊！保佑我徒儿顺顺利利。没动，没动，侯爷，打死我！
今你除掉了杨真，受到了平津侯的青睐，小海也不枉你受这番罪啊。事情还没有结束，咱们还有一关要过。我就知道，皇陵的事儿没那么容易过去，才几个时辰，言官就把奏本给递上去了。要不是宫里传出消息，保不齐我明天上朝就被人打个措手不及。居然敢参父亲总能曲交在皇陵杀人，这帮老东西真是可恨。还是得想个办法堵住他们的嘴。怎么堵？曲交是在众目睽睽之下动的手，堵一个人的口容易，100个人的口怎么堵？越不让他们说，那帮言官闹得越厉害。这帮狗屁言官懂什么呀？他们只不过是要你给他们个交代。既然堵不住口，那咱们干脆就把人交出去。你想让我把曲交交出去？曲交跟随父亲多年，忠心耿耿，我怎能推他出去受死？这件事说到底，是因藏海而起。要不是他，杨真也不会死。皇陵的事儿已经了结，不要再提了。要不这样，杀了藏海，将他的脸哗哗当场曲交交出去。这个藏海做事太过阴险，留在父亲身边，儿子总觉得后患无穷。父亲，时间紧迫，你先出去。是。你说，平津侯会怎么做？我觉得今天的话他听进去了，师傅你不用太担心。为何如此肯定？平津侯就是武将出身，他现在的一切都是通过武力取得的，所以他一定知道武将的危险。人事尽了，剩下的交给天命吧。师傅，你居然会说这种话，这可不像你啊！哎，不是你让我不用太担心吗？师傅相信你，走了。
来把药吃了，志农就不难受了。上海，你也吃点。丫鬟每日未时送来茶点，有时送来晚饭。这期间一直有管家跟随，无法下手。或许唯一的机会是和平津侯独处时，当面下毒。
下。客官看看茶叶吧，鲜果，什么都有，甘甜可口。哟，醒了？你是慧仙，没想到还记得我。你就是威胁我的人。什么威胁？威胁你什么了？徒儿，他在说什么呀？不知道啊，说些什么乱七八糟的。哎，你是不是把他给打傻了？不可能，我的力道我心里有数。背后指使你们的人是谁？指使？你觉得我们两个人像被指使的吗？那为什么帮助我？实话告诉你吧，我想找你帮个忙，借个东西，你的脸皮，我想把它割下来，戴在自己的脸上。你想用我的脸皮冒充我？是的。说实话，我蛰伏在侯府这么多年，就是要做一件很重要的事情。接近平津侯。本来杨真走了，我觉得我的机会来了，没有人能够再阻挡我。没想到你出现了，还让他把我们都遣散了。我真的是一点机会都没有了，我恨死你了。你有没有想过，这样换脸根本行不通？这种治怪之术，恐怕刚进侯府就会露馅了。那是你见识短浅，放心，我的刀法很好，不会痛的，而且我们会好好为你超度的。这个疯子！其实我很抱歉，但我也真的实在没有办法。不过我也不会苟活太久，到了下面，我会亲自向你赔罪。哎，石雷！你怎么绑的绳儿？我绑的挺紧的呀。这小子挺有劲儿啊！你这按住了。有夜八剑，还算有见识。你这道具哪儿来的？与你无关。那我问你，你为什么要接近平津侯？反正你要死了，我就告诉你，我接近平津侯，就是为了要杀他，给我师父报仇。你师父在这儿吗？他不算我师父，我要为我真正的师父报仇。你真正的师父是谁？行了，别浪费时间了，反正你今天怎么都会死。对，反正我都得死。你让我把话讲完。就算你真的要用我的脸，
但只取脖子以上的皮是远远不够的。你肯定不知道吧？脖颈、前胸、后脊的皮肉相互牵连，稍有不慎就会划破皮肤。想要做到没有破绽，必须得从后背下刀。废话，我用你说吗？我当然知道，我就是比划比划。把这衣服给我脱了吧。怎么了？有块疤。那又怎么了？咱们要的是他的脸呀！我先把他打晕了吧。等会儿，你的疤是怎么来的？我背上的2道疤，是我小时候被人用鞭子抽的。我父亲那个时候在洞下，是我的小师兄给我上的药，但伤口太深，他也没有法子。后来是一位高人替我修补了2道疤。为何不疤？是因为我也同样背负血海深仇。你是？我师兄3岁的时候，被我父亲捡回家收为徒。我小时候常常与他一块上山看鱼采药，一起逃课受罚。我做错了事情，总是让他替我顶过，我总是捉弄他。你师兄当年是不是因为犯错被罚到了后山，没能和师父师娘一起死，苟且偷生到今天？他虽然不成器，但却是我父亲最心疼的弟子。我父亲要是知道他还活着，不知道该有多高兴。父亲为他取名关风，就是盼他关风自在，清风相随。我就是关风，我就是关风，我就是关风，我就是关风。真的是你，智奴，你还活着？活着就好，活着就好，活着就好。事情的来龙去脉就是这样了。原来你被人换了脸，说怎么认不出来你了呢？你也不是当时那个小胖子吧？哎，我们都改变了太多了。哎，你那个小师傅真的可靠吗？他是个外乡孤儿，一心修行，我俩认识很多年了，并且他愿意舍命帮我复仇，你就放心吧。哎，不过他可不能算是我师傅。看来你这些年也经历了不少的事情，跟我说说。那日，师娘不是罚我去山上砍柴思过吗？刚入夜，我看到师傅从西南面回来，我心想，师傅回来了，师娘一定很高兴，兴许就不罚我了。师傅，我就连忙往山下跑。快要到家时，我突然听到了惨叫声，发现门口围了好多人，手里还拿着刀，我就赶紧躲了起来。这时，我看到有一个人从里面出来，就是平津侯。
我还看到师傅和师娘被他们抬了出来，我吓坏了，不知道发生了什么。等他们都走了，我赶紧往家跑，可火烧得太大，我进不去。救命！快来灭火！李叔，快救命！我想去找邻居帮忙，可是门一打开，里面全是尸体。自此之后，我流落街头，过着朝不保夕的日子。但是，我一直留着师傅给我的柳叶八剑，想着有朝一日能够报仇雪恨。来2个包子。好嘞，给您。好嘞，好嘞。老板，哎，来了，包子钱，好嘞，谢谢。可以吃了。那日，我遇到了石雷和开真散人，他们收留了我，并让我做了石雷的徒弟。开真散人病逝之后，我便和石雷相依为命了。然而，在我的人生中，唯一没有放下的，就是复仇。所以后来，我想尽了办法进到侯府做幕僚。都怪我，没本事，这么多年一直都没有接近仇人。不过还好，现在有你在，咱们一起复仇。现在你是侯府的第一幕僚，怎么样，方便下手吗？其实有人在你们之前就逼我杀掉平静侯。我正打算铤而走险，就被你们抓来了。就是你说威胁你的人，会是谁呢？目前还不清楚，但是谁都不重要了。反正我也会杀了平静侯。刚才你说有一个很关键的东西是什么？平静侯当年杀了我们家这么多人。就是为了找我父亲从东夏带回来的一样东西，不过他没有得逞。父亲应该提前把那东西藏起来了，但我怎么都想不到他到底会藏在哪儿。藏东西，藏东西。哎，你刚才不是跟我说，我父亲从东夏回来的时候走的西南面？嗯，按理来说应该走东北面啊。走西南面的话，会绕一大圈。他这么走，会不会是为了藏那个东西？哎，你还记得小的时候，他经常带咱们去那边的山里授课吗？不过，我只记得那边有几座山。你说他能把这东西藏在什么地方，不容易被发现呢？流仙墓，他去东夏前曾经带我去过流仙墓。对呀，有什么比把东西藏到那儿更隐秘的呢？大人，有人出来了。去，禀报侯爷。是。你，过来。草民藏海，拜见大人。
你怎么会知道皇陵机关的破解之术？修建皇陵的工事是极为保密的，只有当年修建皇陵的工匠才知道。难不成你是他们的后代，想伺机盗墓？大人，小人困惑。您既要找能够活着走出地宫的风水先生，却又质疑他们名不副实，难道您不信风水之说？你少跟我在这儿逞口舌之快，快说，怎么出来的？草民只是破解了地宫中断骨涛的机关，这断骨涛本就罕见，自然是要用特别的方式来排列。这墓道中是用一整兽坐镇，自然是用九星位法来布置机关。那么断骨涛也是依照这样的规律。你竟然懂得九星位法？九星位法是官家修领的秘术，我们民间手艺人不过是懂些皮毛而已，和大人们自然是没有办法相比。草民也只是性命攸关之际胡乱猜中，幸得神婆庇佑罢了。乡间杂学怎么能够和我们正统相比？你那些庞杂学说能触到一点堪舆之术的门道，也算是你幸运。不过，侯爷到。就是你解了墓道的机关。是。过来。草民藏海，拜见侯爷。那你告诉本侯，你可有办法解决太后下葬一事？有。侯爷，此人来路不明，让他办此事，恐怕有风险。能从墓道出来，就说明他有些本事。你的办法说来听听。回禀侯爷，太后下葬仪式，一场大雨过后，自然能解。为何一定是雨后？镇上坎下为雷水解卦，有险难缓解之意。雷雨俱弃，困局自然能解。今日会有雨吗？此处四面环山，形如复利，又正值初夏，南方暖流乘势而来。今日我看见草木湿润，暖流上升，冷气下沉，云雨必定势如万马，自天而下。他说的对吗？今日的确潮湿露重，但无聚气之象。按我们的论法，今天的雨一般一般。申时之前一定会下雨。青天剑对官家负责，说话要留有余地，不像你们这些旁门左道，为了骗人硬把5成说成10成。不是5成，是10成。这雨今日一定会下。去陵外，请孙公公进来。是。孙公公到。哎呀，你说刚才好好的，眼见到门口了，却下起雨来了。侯爷，听说有人破了皇陵的机关，想必是有些办法了。正说这事儿呢。哦，你说中了，雨已下，你有什么办法解决下葬的难题？回禀侯爷，此难题已有定论，只是草民不敢说。别废话，快说。草民在来此路上睡了一觉，熟睡时，李贵太妃托梦于我，她说，先帝与太后之情感动天地，她愿意成全先帝与太后的合葬之愿。
你这乡野村夫，贵太妃怎么会托梦给你？草民方才在墓道中遭遇机关，险象环生。若非李贵太妃庇佑，我又怎么可以毫发无损地走出来？大胆！让他说。但合葬乃风水大事，更何况是皇家陵园，若不顺应天意，轻则先人魂魄不安，重则动摇后代根基。所以，需在大雍疆土的东西南北中5个方位常燃明灯，再由皇室子孙守灯7夕49日，方不动摇社稷。国朝300年，历代皇帝皇后驾崩，都要皇室子孙赴京奔丧。贵太妃的意思是，藩王们就不必回京了？是不能回京。为了大雍国祚永存，长明灯必须由皇室子孙亲自掌灯，特别是镇守东方的临淄王，东方青龙位，凡帝后驾崩，青龙位必定不稳，所以更需要临淄王亲自镇守。你说这些，都是贵太妃托梦于你，怎么知道这不是你胡说八道？草民所言句句属实。李贵太妃爱子心切，更是她识大体，不忍皇上为难，自愿搬出，成全太后与先帝合葬。她明日午时前便会显灵，侯爷不妨再等等，明日便可见分晓。你让本侯等你，凭什么？就凭你这条贱命？草民的贱命微不足道，但若侯爷没有更好的选择，不妨在草民身上赌一把。孙公公，您看这事儿，既然是贵太妃托梦了，那我就先回去静候了。若明日真有此事，我会如实禀告皇上，请皇上定夺。劳烦孙公公。知道这太监是什么人吗？回侯爷，是皇上身边的人。不错。不管之前多少风水先生出了多少主意，这孙公公眼皮子都没抬一下。但这次你说的话，他听进去了。知道为何？或许是皇上心中早已有了主意。确实挺聪明，不过说法归说法，本侯看的是结果。侯爷，草民还有一事相求，可否让我进到内殿去？草民也好给李贵太妃回个信儿。内殿岂是你这种人可以随便进出的？带他进去。侯爷，无需多说，我们就看看贵太妃明天会不会显灵吧。跟我来。曲娇，查查他的底。是。这儿就是陵寝了，大的是先帝的棺椁，小的就是李贵太妃的棺椁。你能有幸来这儿瞻仰，就算明儿个死了，这辈子也无憾了。
请问大人，为何这主殿里面会如此潮湿啊？哼，地下哪有不潮的呀？少见多怪。看够了没有？还请大人稍等片刻，草民想给贵太妃磕个头，回个话。哼。草民藏海给贵太妃磕头了，谢贵太妃庇佑草民大难不死。磕头都磕错了方向了，扰了贵人的清静，你担得起吗？草民已将贵太妃的心愿转达，不负所托。行了，走吧。是。香然尽，5时就过去了。贵太妃再不显灵，你去陪葬吧。请侯爷放心，李贵太妃一定会显灵。侯爷，贵太妃的棺椁往前塌了。恭喜皇上，恭喜侯爷！李贵太妃兰心慧性，至善至美，这是在成全先帝与太后的一桩美事啊！多谢贵太妃成全。谢贵太妃成全。谢贵太妃成全。你替本侯了了皇上一桩心事，你想要什么赏赐？能帮侯爷分忧是草民的本分，不敢要赏赐。既然你不要赏赐，那我就要数数你的罪状了。你该知道，擅改皇家葬制是要杀头的。侯爷，草民不敢，草民不敢啊！这样吧，本侯恩威并施，先杀了你，再赏你一副上好的棺材和金银陪葬。侯爷，草民是自愿来皇陵的，不是被抓来的。侯爷可知草民为何一定要来？想显示你聪明过人，但智者不寿，聪明人死得早。草民是想侯爷赏一口饭吃，草民想跟着侯爷侍奉侯爷。想跟随本侯的人多了，凭什么选你？侯爷的大公子在工部为官，公事繁重，草民愿用毕生所学的建筑堪舆之术，为侯爷还有大公子肝脑涂地，鞠躬尽瘁啊！
侯爷，说，此人来路查明了，温州府生人，8岁父母双亡，流落到江宁府清泉镇，跟着一个木匠营生。前不久一场大火让他流离失所，只能北上寻找出路。于几日前刚到京城。此人留用。多谢侯爷。去侯府报道，不得有误。侯爷，小人还有一事相求。与草民同行的几人在墓道中不幸殒命，若侯爷能对他们月行抚慰，他们九泉之下定会感恩侯爷的厚德。在下藏海，是新来的幕僚，劳烦通传一声。稍等。你是藏海？在下正是。这是你的衣服和腰牌，收拾好你的行李，明日去后门的摄人府报到。是。我的好徒儿啊，你这一出手就帮皇上解决了难题。是李贵太妃自愿显灵挪官，这样一来，皇上既得了臣心，又没有失了民心。你让宗亲在武帝首登，正好给了皇上礼物；让诸王在封地守孝，特别是林子王。林子王要是回京奔丧，只怕会蠢蠢欲动。你从根本上解决了藩王回京作乱的可能。我到现在都想不明白，怎么一场大雨，这李贵太妃的棺椁就塌了呢？快跟师傅说说。这事儿吧，没你想的那么复杂。我刚进灵殿的时候就发现，这地底渗水严重，已经腐蚀了金井还有棺椁。而固定棺椁用的龙山石并没有卯合，如果此时刚好有一块雷击木楔塞进棺椁的下方，改变了棺椁的平衡，再加上一场大雨，地水滋漫，重压之下，这李贵太妃自然就显灵了。哎呀，你可是得了星斗的真传呐！啊！我只是没想到，这朝廷的贪腐之风已经这么严重了。连修皇陵都敢偷工减料，现在被人发现，倒是可以好好修缮一番。贪墨都贪到皇上头上了，别看他们对皇上三跪九叩、山呼万岁，这心里头谋的那都是门户私计。要是父亲还活着，看到如今乌烟瘴气的青天剑，该有多难受啊！无论如何，你这第一步迈得很成功，在平津侯面前大放光彩。怎么了？昨日平津侯把手放在我肩膀上，我这手竟抬不起半分。师傅帮你揉一揉。师傅你轻点啊。来，认真啊。我现在总算明白恩公为什么不让我习武了。这平津侯敢让我离他这么近，他对自己的武功一定极为自信，但他又死死地按住我的肩膀，可见此人有多么的谨慎多疑。他身边有精锐卫兵保护，又时刻贴身穿着金丝软甲，大庸数一数二的高手未必能进他身侧。就算你习武，
只怕剑未出鞘就被他杀了。用武力取胜，是为下策。算了，反正如今总算进得侯府，从长计议吧。等进了侯府以后，我再好好摸查一遍，等待时机。有事就到客栈来找我，别漏了行迹。师傅，平时我不在您身边，您都在干什么呀？要是您不是我师傅，您会在哪儿？会做什么呢？我当然有自己的事儿了，要不是陪着你复仇，我逍遥得很呢。我出来的时候，信总师傅跟我说了，恩公和3位师傅的身份都可以来问您。想知道？嗯，这顿你请。师傅，我年纪尚轻，囊中羞涩。这我年纪大了，还两手空空的，岂不更可怜啊？拿过来吧。行。可以说了吧？我当然可以告诉你了，不过现在还不是时候。哎，又骗我！银子还我。兵不厌诈，姜还是老的辣。哎，你就是新来的幕僚？在下藏海。啊，我叫慧剑，也是侯府的幕僚，比你早来个2年。从今往后呢，咱们就是同僚了，是吗？不。哎，我听说你的事儿了啊，本事不小啊，居然能够活着从皇陵里出来，还进了咱们摄人府。今后还有劳慧剑兄多多照顾他。哎，照顾谈不上啊。不过我跟你说啊，在咱们摄人府里，太有本事未必是件什么好事情。大概我也关照不了你太久。慧剑兄真爱说笑。来，跟我来。我给你讲讲这儿的规矩。你刚才进来的那个门，每天卯时开，亥时闭，是专给侯府里边下人们进出的。正门呢，是供侯爷和家人进出的。除此之外，只会在逢年过节时开半个时辰。咱们幕僚呢，每日辰时到午时著书立传，未时到酉时论述时政，饭点儿就去东边的厢房吃饭，戌时要做完晚课才可以上床睡觉。大致呢就是这些，记住了吗？记住了。哎呀，这些规矩其实都是侯府的长史杨大人定的，其他时辰你可以自行大法，自行安排。不过我每天做完这些事情之后，就已经累得什么都不想做了，倒头就呼呼大睡。你也一样。这杨大人真是用心良苦啊！我带你去书院看看。有劳慧剑兄。楚兄，侯府里来了青年才俊，是件好事，何必如此惴惴不安？这个藏海我在皇陵里见过，此人聪明谨慎。杨兄，对此人可不能掉以轻心啊！楚兄真是多虑了，他只要能为侯爷分忧，我杨某感恩戴德还来不及，有什么需要顾虑的？太后下葬的难题，你我都没有解决，倒是被一个不知道从哪儿冒出来的藏海给解决了。只要敢冒险，我也能轻易解决。但这事儿必然是8分恶果2分善果，你我这种人没必要。他还年轻，为了日后的荣华富贵，要赌一把也很正常。这么说，他倒有些像年轻时的杨大人。
我看此人野心不小，恐怕日后不甘于在杨大人之下哦。侯府真有后生能青出于蓝，我杨征自当旗鼓还乡，退位让贤。不过我听说，此人擅长的是风水堪舆啊。我看你不是替我着急，替你自己着急吧。将军，承让了。伯爷，再来一盘。曲九，侯府里来了新幕僚，我是摄人府的管事，不去招呼一下，有点说不过去。先走一步。好了，这儿就是书院了，也就是幕僚们著书的地方啊。杨大人吩咐了，要将侯爷的功绩记录在册。每隔一段时间呢，他就会挑选佳作呈给侯爷。这日后啊，你也要和我们一样的。所有的文章都由杨大人转达，若侯爷要议事，也是如此吗？想什么呢？啊，你要让侯爷面对几十张嘴，叽叽喳喳的议事吗？烦不烦啊？人家杨大人会把议事的条程给布置下来，幕僚们呢各抒己见，哎，他得让人记录下来，把好的呈上去。这不过嘛。这最后啊，侯爷采纳了谁的意见，我们谁都不知道，因为最后统统都变成了杨大人的意见啊。王侯开国，子孙世袭，故称世家。所以这本《侯门记事》起名《庄氏世家》。杨大人，慧姐，先下去吧。是。你就是那位帮侯爷解决太后下葬难题的风水先生。在下藏海，拜见杨大人。果然是青年才俊，侯爷身边得到如此的人才，是我杨征之福。慧见方才把这里的规矩都跟你说了吧？是。这儿的规矩，比太学、詹师傅的都要大。但你们在这儿养成了规矩，以后到了朝堂之上就不会犯错，才不会给侯爷丢人。杨大人的意思是，幕僚们还有机会进入朝堂议政，在朝为官了。当然啊。侯爷设摄人府，就是为国朝选贤举能、提拔栋梁，难不成让你们在这里都虚度光阴吗？不过你们这些读书人知道怎么跟侯爷这个武将打交道吗？一不小心就军令处罚，到时候别说加官进爵，就连小命都可能不保。我不护着你们，谁还能护着你们？还是杨大人思虑周全啊！你留下来，把东西再清点一遍。是，杨大人。我选你，是看中你，你是个细致的人，只是刚来不久，对府中的事务不熟悉，就从这件事开始，好好锻炼，开开眼界。多谢杨大人。这个人出来之后，给我仔仔细细严查搜身，如有夹带，立刻抓起来。是。
什么人？你是谁？你在这儿干什么？见到本公子还不快行礼？3个打1个，你们算什么东西？等我以后做了大将军，弄死你们！在下藏海，见过二公子。你认识我？二公子一表人才，侯府上下谁人不知？哼，那我问你，你身为一个幕僚，大半夜不好好待在摄人府，跑来财库干什么？在下是受命在此清点财物。黑灯瞎火的清点什么财物？我看你是在这挑花了眼了吧？小人出身贫寒，家徒四壁，的确是从来没有见过如此富丽堂皇、满是奇珍异宝的地方。我就说，哼！但是我母亲从小就教我，丈夫为质，穷且益坚。我就算再穷，也绝不会贪图财库分毫。我今晚独自留在这里，是受杨大人之命。二公子若是不信，可以去我门口的府兵。好，既然你都这么说了，我就相信你。我还有事儿，先走了。奇了怪了，今日出门也没想带这么多呀。你笑什么？我告诉你，你今儿遇到我，就是你走运。要是遇到我爹，大半夜在这鬼鬼祟祟的，想解释都解释不清。二公子身份尊贵，为何来此偷东西啊？我不是偷，我是拿。侯府是我家，侯府里的东西自然也都是我的。本公子拿1、2件去把玩观赏，有什么问题吗？没问题，当然没问题。哎，都是在下多嘴，都是在下多嘴。二公子放心，今晚我全当没有见过您。好，那咱们击掌为誓。啊，嘿，哎，这金葫芦啊，送你了。走，二公子，这。你怎么还不走啊？财物还没有清点完。行了，太晚了，赶紧回去吧。啊。侯爷，这是此次皇上赏赐的财物库单，您请过目。这份库单谁更撰的？这和你以前写的有些不同。府中幕僚所写。本侯问的问题有那么笼统吗？这是谁写的？一个叫藏海的幕僚所写。先前的风水先生。啊，侯爷好记性，看来您对他印象深刻。哎呀，这新来的幕僚啊，他不懂规矩，惹怒了侯爷，还请侯爷您息怒。明日我就将他打发走。谁说他触怒了本侯？本侯在你心中便是如此心胸狭隘之人。哦不，小人不敢。长风剑。贞顺6年，骠骑将军亲率800骑兵夜袭雁灵关，去上将塞普里首级。
东夏军心大乱，骠骑将军率部乘胜追击，连拔3城，缴获金银牛马无数，军心振奋，朝野欢呼。雁灵关一役，为大雍奠定了之后的全胜之战。故所有斩获中，以这柄塞普里的佩剑长锋剑最为珍贵。他竟然知道，雁灵关夜袭确实不如别的大战荡气回肠，但与本侯却是惊心动魄的一役。那是本侯尚年轻，还有勇气单骑夜奔。现在老了，侯爷是宝刀未老，犹胜当年的。那些为本侯立传之人，都是写本侯大捷大胜之战，以讨本侯欢心，但很少有人知道雁灵关夜袭对本侯的意义。这个藏海颇有见识，对本侯却有几分了解。他现在府上做些什么？跟其他的幕僚一样，著书立传。你认为此人如何？那侯爷您看中的人一定不会有错呀。他若真是个人才，你一定要替本侯好好培养，你以后也能轻松不少。是，我一定不辜负侯爷您的一番苦心。我早就跟你说过，这小子机关算尽，不在侯爷面前露个脸，他是不会罢休的。此人能从一张裤单当中脱颖而出，当真是花了不少心思啊。恐怕过不了多久，他就能跟杨兄一起在侯爷身边共同效力了。你把控侯府幕僚这么多年，可不能在这小子身上翻船。你要是翻了船，恐怕我的日子也不好过。我为难过他，难保他不会记仇啊。这些年有多少比他更聪明的人都冒不出来。既然侯爷都提到了他，那咱们得上点心啊。来了，藏公子，杨大人约您虚实到枕楼一叙。好。庄二公子欠勾栏莲花棚500两，牡丹棚320两，欠细月酒肆850两，夜叉耍戏170两，还欠赌坊1325两。各位管事，账对吗？是。对。那他共计欠枕楼3165两。庄二公子现在在哪？就在赌坊。把他请来。是。平津侯府的杨真也来了，正在静儿阁。他一个人吗？还有瞿娇和楚怀民。他们只是来玩乐的吗？听说他们今日要宴请侯府的一位幕僚，名叫藏海。藏海？没听说过。人来了。是他。盯着些。是。哎呦，徐兄，越来越
来，良辰美景，我们共饮此杯。来，咱们来点好玩的。白日放歌须纵酒，谁输了谁喝酒啊？青春作伴，好还乡。再来一口，这个不算。杨大人休要戏弄奴家，明明喂了你一口，怎么又不算数了呢？当然要用你的樱桃小嘴来喂才作数了。摄人府幕僚藏海，拜见3位大人。藏海老弟来了，来，坐。老弟啊，不必拘谨。在府中待久了，偶尔也该体会一下什么是活色生香，对笔下的文章才有注意。这是愚兄的一点浅见，老弟觉得如何呀？3位大人好雅兴，只是不知杨大人把小人叫到这里来，所谓何事啊？不必那么一板一眼的。今天是杨大人的寿辰，特意邀请你来同乐的。原来今日是杨大人生辰，这小子什么也没准备呀。人来了就行，你我在侯府中抬头不见低头见，不用这么客气。你初来乍到，还没有见识过京城的繁华，今日就好好的一块放松放松。杨大人都发话了啊，不要亏了杨大人的一番好意啊。多谢杨大人。进来吧。摄人府幕僚云云，能在我眼皮底下刷花枪的只有一个，能让我杨真看进眼睛里的也只有一个。杨大人，您在说什么？小的听不懂。听不懂没关系。这位美人是我寻遍京城找来的，天生的一副好嗓子。余音绕梁，婉转不绝。哎，姑娘，你叫什么名字啊？回大人，奴家名叫小芝。哦，小芝，那你把你的好嗓子露出来给这位公子听一听。他刚到京城，你得让他喜欢这儿。是。把我叫来又不理我，扫兴！我的那些朋友还等着我回去呢。二公子今日又输了，也不知怎么，在枕楼逢赌必输。哎，你牌技差可不要怪枕楼，说出去以为我们专坑你这冤大头。二公子，这欠的钱是不是该结了？就知道你找我来，准没好事。来。和往常一样，这些都抵给你。这些东西是值几个钱，但是在我这儿抵不了债。你也知道枕楼的规矩，我们只收4海奇珍，这些金啊银啊，我们老板有的是。不过二公子去年送来的东夏玛瑙，我们老板倒是很喜欢。哎。那都是我爹当年征战时候的战利品，很容易被发现。这样啊？那我只能把这条子送到侯府去了。哎，这落忘却你少思量，费尽你的
想你的。哎呀，好听，好听。好，真好听。藏海老弟，这姑娘歌艺绝伦，才子配佳人。你今日收了我的这份薄礼，从今以后咱们富贵同享。京城里边你看中哪个姑娘，哥哥我都给你送过来。看来他心气儿太高啊，恐怕看不上。公子，您就要了奴家吧，奴家家里穷，欠了许多银子，奴家得伺候。多谢杨大人的厚爱，藏海惶恐，只是小的不知何德何能，担得起杨大人如此照拂啊！我在侯府任职多年，侯爷什么脾气秉性，我比任何人都了解。侯府事务繁重，我一直想找一个人同我一块儿为侯爷效力，奈何无人让我满意，以至于让我空等了10数年。如今藏海老弟来了，你聪明，又识时务，有见识，又不乏手腕，我看了很是欣慰啊！我有意提拔你为我的副手，我们日后一同为侯爷效力，为侯爷分担。多谢杨大人提携之恩。好，这个美人得来不易，你今日就把她要了，我们就不歃血为盟，玩粗莽汉子的那套了。多谢杨大人的美意，但是这份厚礼，哎呀，小的实在是不敢收啊。杨大人刚刚提拔你，你却不领情。你要知道啊，聪明的人遍地都是，但真正聪明的人啊，一定是那种听话的。啊。啊，三位大人，小的只是不明白，如果不收这份礼，会有什么样的下场啊？哎呀，什么下场不下场？老弟呀，严重了！你看不上这个歌妓没关系，哥哥我不是小气的人。哎，只是你刚来侯府，我就提拔你做我的副手，难免会招人记恨。我给你想个好主意。你现在就给侯爷写一封信，自行为侯爷写一部传记，需潜心撰述3年之久，这期间无法为侯爷效力。待3年之后，大功告成，协书凯旋，哥哥亲自再为你引荐一番，定让你成为侯爷身边的红人。到时候，旁人就算再记恨你，也无可奈何了。藏海老弟，写吧。我若是不答应呢？三位大人的好意，藏海心领了。只是小的笔拙词穷，实在是吃不消这3年的清苦啊。今日这份印符，小的消受不起，小的就不扫三位大人的兴了，告辞。站住！小子，别给脸不要脸！好歹我是这儿的熟客，能不能通融一下？曲大人，不要动怒啊！小智，你都没有把藏海老弟伺候好，他都要走了。大人，大人，你饶了我吧，你饶
说，我该怎么罚你呀？啊？公子，我求求你了，求求你，你养我！不是你干什么？你想干什么？你想干什么？你干什么？你住手！你大眼睛看着！张嘴！住手！三位大人，小的是乡下人，今日这场面，实在是不知如何应对呀，坏了三位大人的兴致，还请恕罪。小的不能奉陪了。这姑娘，既然大人已经送给我了，那小的就把她带走了。几位大人都在这儿，这是在干嘛？枕楼可不是舞刀弄枪的地方。这不是香小姐吗？你怎么来了呀？我来传个话，庄二公子有请各位。二公子也在这儿。庄二公子今日来平账，各位去看看吧。他今日的账可不是那么好平的。什么意思？让我们一起去平账吗？这我就不知道了。你们还是当面去聊聊吧。这样吧，三位大人，小的一个人去见二公子，这姑娘我就收下了。杨大人的提议，我会好好再考虑一番。早这么说，不就没事了？晦气！朋友们，走吧。小猪姑娘，小猪姑娘，这附近可有医馆？枕楼就有郎中，但是救他要花很多钱。像他这样的人死了也不会有人管。客官还要救吗？当然要救。你将郎中请来便是。喉咙全都烫烂了，能否活下来就看他的造化了。大夫，请您务必保住他的性命。老夫尽力而为。多谢。啊。在下藏海，今日多亏香小姐出手相救。不用。上次你替枕楼挡了灾，也算是扯平了。你怎么得罪他们了？一点小事而已。是吗？不说算了。香小姐，小侄今日可否留宿枕楼？我回去取些银子过来。你不用管了，这姑娘枕楼收下了。她嗓子全毁了，在这里还能安身立命吗？这你不必担心，枕楼自会安顿好她。香小姐救了小芝，在下该如何报答？还真有一件事情需要你帮忙。庄二公子，你家幕僚来接你了。是你啊。二公子，来到家了啊！哎呦，慢点，来，看住啊！
来，您慢点下啊。二公子扶好啊。藏海，二公子慢走，再会。今晚多亏了那位姑娘替你解围啊！但还是牵连了无辜之人啊。